今天呢是圣诞夜，应该是吧？12月24，今天是圣诞夜，12月24，应该是吧？那我们今天呢，我想要来做一点不太一样的事情，就是我相机，我的口袋机这一台是 Canon 的 G5X Mark II，这是我目前随身携带的相机，就是我不会带，现在就不太会带。太大单眼，我觉得就是有的时候只是要吃个饭啊，走出去跟家人一起做一些事情，走走，那我就不太需要会带一台超大单眼相机才能拍出好照片，因为这一台小相机就是捕捉瞬间，就是先获得你想要的照片，我们再谈品质，不是先谈品质才来说，我们怎么都拍不出好照片，就我觉得大家有点颠倒，那我觉得这台相机真的是。该有的都有，又有防守震，又有内建 ND，什么我想要办到的事情都有，而且还有一个超棒的焦段，24到120，反正我就还蛮推的。但是我们现在这个上面的保护贴有点磨损啊，所以就上面都是花花的，所以我们在看照片、浏览照片、在拍照的时候，就会看到上面有很多很多的刮痕，然后还有一点点气泡。就是之前有被撞到荧幕，然后这里有一点气泡，所以我们今天就要把这个保护贴给它撕下来，然后来换一个新的保护贴。这也不太是新的啦，就是我从抽屉整理房间的时候看到，怎么有一个保护贴还没有用到？然后我们就直接把这一个保护贴贴在我们的相机上面，让它变成一个全新的保护贴。那我们就马上开始吧。